今天周董还是有获得一个保送上垒，所以也是继续他连续上垒的记录，连续16场比赛都能够站上垒包。不过安打还没有出现，今天另外两次呢都是一个内野的，哇，看到这个球直接拉到了在右外野方向上去了，终止刘德华好久没开演唱会了，个人生涯第50轰终于出现了，恭喜周思齐敲出了一支 solo home run 阳春炮，也把比数变成4-2。哇，周思齐啊，这一次的全垒打本季首轰啊，真的让大家等很久啊，结果在今年礼拜天桃园国际的棒球场来了一个平射阳春炮，本季个人首轰，4-2相对2分领先。哇，这个球真的打得够扎实啊，而且我们看到打出去的时候是一个平射炮的一个状况，最后直接打到全垒打墙了。